晚上好。晚上好啊。身体又好一些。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呼呼。你身上有草莓、苹果。什么？第一次听我的电台啊？哦，好啊，欢迎来听我的电台。今天小李娜的电台有一些厉害哦，因为今天的音乐是一位歌手，名字叫做梁维嘉。今天呢，我是播放他的音乐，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喜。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喜欢，反正我还挺喜欢梁伟嘉的。什么？怎么都晚安了？现在才10点半，你们都去哪里啦？啊？梁伟嘉有一首我特别特别特别喜欢的歌，叫做……叫做《每当我想起他》。很好听，不可以强行晚安，都不许睡。这首歌很好听。哒哒哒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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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天为什么回家吧？对呀，不要睡。8点睡了一觉是对的。真乖，对，今年的一件大事总算完成了，我很开心。合着我下半年就没有什么事情了，好棒哦，开心死啦，特别开心。我不困，我现在还是比较情绪还是比较激动，还没有很困哦。好看吗？好看就好，因为我本来是担心你们不会喜欢的，但是后来听说大家给我的反馈好像还不错哟，说尤其是最后一首歌，说这算得上是我拿得出手的，说我有情感了，那是真情实感，好不好？都喜欢嘛，就是 什么？喜欢就好。为什么选这首歌？我有说呀，说我想唱给他听啊。哇，梁维嘉这首歌好好听哦！哇，我都困了，我还是想听。感动吗？其实我原本以为你们是不会喜欢这首歌，但是后来发现，哎，你们好像还蛮喜欢的。事实证明，唱歌也可以有很好的表演。对呀，是不是也很好听？总是向你索取，却不曾说谢谢你，直到长大以后才懂得你不容易。每次离开，总是装作轻松的样子，微笑着说回去吧，转身泪湿眼底。哈哈哈哈，嘿嘿嘿。先吃了一片芒果干儿，就吃了一片而已，是吗？哎呦，不要哭哦，小哭包。多想和从前一样，牵你温暖手掌，可是你……哇，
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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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谢谢甜，谢谢你哟、哦，呵呵呵呵呵呵呵，嗯，没有，杨欣把那袋芒果干给我了，但是我没吃，因为我现在不想吃，哼哼哼。你眼中有草莓苹果，不辛苦、哦，谢谢你哦，谢谢谢谢谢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你们知道我 PV 那首歌也是自己唱的吗？就是今天放的那个 PV 那首歌也是我自己唱的，我没有用原唱哦。你们有听出来吗？哇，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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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谢谢谢谢谢谢，明天还能见到 Happy， 听出来了是吗？嗯，就那天就是我生着病，就发着烧去录的音，所以我嗓子很哑，所以唱的也没有那么甜，但是我觉得还能听，就是没有那么那么那么的难听。哒啦哒啦哒，哒啦哒啦哒啦啦，哒啦哒啦啦啦啦哒哒啦哒哒。当你走了，我发誓不会堕落。当你走了，也关注你的微博。取景好吗？取景当然好了，我跟你们说，拍那个 PV 我穿的那个裙子三度，那天风巨大，那天风也超大，三度哦，我就在那里跑，我就在那个游乐园里面跑跑跑，就是活生生的把我冻感冒了。如果拍的不好看的话，那我可能会去想死。还好拍出来其实还挺好看的，还挺可爱的。在游乐园啊，在八角游乐园。你眼中有草莓苹果，效果还好吗？什么叫还好？哼！啊，我要困了。昨天五点睡的，八点起的，睡了三个小时。循环列表，沙画沙画我没有下载啊，我就直接在应援会那个秒拍上，我是录屏录下来录，我没有下载那个，因为是啊，先发给我，告诉我秒拍可以，然后我先录的屏，录完屏你们才发的，我已经录完了。不辛苦不辛苦，好好保重身体，爱惜自己哟。好，什么杨欣和我一起啊，他是在拍他的男装公演，我是在弄我的，我就在等他，等他和青青，因为他们一直都在拍自己的男装公演，我是等等等等到三点多快四点，然后才拍上我的与你同行，昨天晚上拍的，哼。嗯，原版清楚啊，那一会儿再说。一桌一同时开直播，立体声效果非常好，是吗？哦，谢谢你们哦。昨天晚上给我搞那些生日的东西，今天也面基了一些网友，比如说，比如说那个，我就不说了，反正就是，挺开心的，我们终于见面了，我们在口袋四八当网友这么久。今天终于见面了，进直播间看到好大一只青蛙，呱呱呱！面基现场，羡慕。我知道，都熬了很晚。
先谈一会儿吧。那我有点困了。我们哪天不是棉花糖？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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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每当我千疮百孔，那感觉，这感觉。什么？好。对，下次我可能要去医院。声音不大呀，我是很小的声音好吗？我是把我的 iPad 放在手机这里的。哇，谢谢皇冠耶，好棒，很久没见到。对，他去弄男装公演了，声音一点都不大，因为我没唱歌啊，我是在放音乐，听不到的。因为我平时唱歌唱的就是在练习，在练歌，所以声音会大。我平时这种唱歌是没有声音的。我音乐声音放的也很小啊，只不过手机就很近。笨蛋，哼！哇，谢谢谢谢，哇，又见到了，好开心，谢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哦，谢谢又一个，哇，好棒哦！谢谢，甜，真甜，真甜，真甜！哦，还有一个，这是第几个了？哦，我已经忘记了。甜，甜甜甜，四个，哇，好棒哦！谢谢你。没有，对了，你们知道我那个当每颗星星的那个裙子超贵，我跟你们讲，特别贵，就是快递就100多，然后，哎，算了，不说了。我可是下血本的，斥巨资买了那条裙子，但那条裙子挺好看的，但就是很贵。甜甜的。对，那个裙子是很漂亮啦，但是很贵。哎，廖笑农，不想听他的歌。我们来听。哎，怎么是这个呢？我今天听的不是。听错了。有一首歌很好听哦，叫做……我推荐给你们一首歌，叫做。光也是梁维嘉的，今天是他的音乐专场，因为今天很适合听他的歌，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我回来就一直在听他的歌，就感觉我现在这种心情就很适合，很想去听他的歌。这个歌词超棒的，很那个，很励志。小白兔白又白，两只耳朵竖起来，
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两了只了耳了多了竖了起了来，哼，厉害吧？我觉得我推荐给你们梁维嘉的歌，他的歌很好听。最后那首歌吗？最后那首歌我也不知道，就是我当时就是那个情感，就是我那个情感就到那儿了，就是不由自主的就会这个样子了，不是坚持不住，我怎么可能在，就是他那个情感那个点，我的情绪已经在那个地方了，我就会不自觉的就没有意识，我就会这个样子，当时就是完全就是感觉，其实我是没有感觉到你们的存在了，我当时就一直在唱歌，我没有感觉到你们的存在，就感觉只有我一个人，所以我没有太在意这种好看不好看啊，或者是怎么样的。谢谢哦。应该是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两了只了，耳了多了，竖了起了来了。这歌词真的超棒，你知道我为什么今天一直在听这首歌吗？哎，或许你们听了可能就知道了。我从他那个比较，他说他第一次站上猫的舞台，握紧冰冷的麦，心跳的快要出来，腿抖的发软，梦想实现的感觉竟然是这样，我怀疑过我是否不属于这个地方，迷失方向，嘲笑接踵而至，我不想像父母一样默默无闻一世，我无数次告诉自己再坚持一次，放弃了实习，我回到家里跟着一个又一个的 B 对着电脑练习，2013年从点到面发行我的第一张 CD， 我觉得还是不行，我不能再平庸下去，必须要做到最好，一片死寂的城市中搜索灵感，在每个孤独的夜里逼自己勇敢，我看着最好的兄弟离开我，太好听了，我不行，你们听吧，我已经不想再念了。咬牙接着说，发誓要变得牛逼，在中文说唱的历史里留下我的痕迹，代表我自己，代表这个地方，用我的说唱传递着力量。Drop the beats, Quaver 一直在放 N 棒 Motherfucker 黄金搭档，2016年有了单镇北京，单镇北京，这是梁维嘉。卖钻的更老，已经准备好下个十年飞得更高。My homie got my back， 冲破云霄，把油门一脚闷到底，建立新的王朝。第一缕阳光照进房间，看看表已经到了早上6:15以后，摩登天空就像第一次一样，从没变过的。啊，摩登天空，哎。向往每张笑脸和每一双炙热的眼睛，唱机贴纸反送音箱，我这麦克风的我好像发着光，我看见了人群中的你我他，是否也像我一样散场后不想回家，是否也像我一样被别人冷落过，在一人回家的路上看着路灯落寞，是否也像我一样又兴奋又害怕，你一定会问的问题我帮你回答吧，到舞台的灯光再次洒在我身上，我坚定的确信我属于这个地方，曾经改变我人生的力量，但愿你也能感受到我的力量，到舞台的灯光再次洒在我身上，让我坚定的确信我属于这个地方，曾经改变我人生的力量，但愿你也能感受到我的力量。你们听到了吗？知道我为什么今天一直在重复这首歌了吧？就是他现在就是真的很棒，真的梁维嘉真的是，哎，真的是长得又好看，然后又有才华，他的歌真的好好听哦。就是他会说，当舞台的灯光再次洒在我身上，我坚定的确信我属于这个地方，曾经改变我人生的力量，但愿你也能感受到我的力量，当舞台的灯光再次洒在我的身上，我坚定的确信我属于这个地方，曾经改变我人生的力量，但愿你也能感受到我的力量。
哦，喜欢，对，很好听，没关系，贺卡放在取票机上，我已经看完了102张贺卡，里面有简单的祝你生日快乐，还有写了长长的一段话，还有什么都没有写，空白的。配音发展，配音什么？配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两个只了耳朵朵了竖了起了来。我要再听一遍，很喜欢，真的很喜欢这首歌，叫做《光》，这首歌叫做《光》。我知道，我看到你写的小贺卡了，念几个。好吧，我一会儿去拿，因为我在，因为我把它放在柜子上了。天呐，我感觉梁维嘉就是，怎么，我好喜欢这种 rapper 啊。就是像满舒克、Johnny J、梁维嘉这一种啊、就像诗人。上首歌我不知道啊，上首歌听的是什么，忘记了。平没有超威，没关系，下一年的生日公演你可以来，总会有机会的。什么哪吒？没有变成哪吒。我是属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真的吗？这首歌也好听，叫做《每当我想起他》。也许爱变成恨了，也许曾经说的话像放屁。我承认我想的有点简单，理解别人太难了。我也承认有的夜晚真的太烦了，世界就是这样，有了梦想你要抓住。等我决定放开你的时候，真的有点烦。生入视频挺好的呀，我觉得生入视频挺好的呀，我都看了。我不会再去在意你，我没法理解你，是因为我只爱我自己。我决定把你我都留在这该死的冬天里。我后悔过，失落过的，还是觉得这样没错。我们爱过，也恨过，就是不愿承认。是吗？我也很喜欢这首歌。什么？寇娜有新动态提到我？是吗？我看看啊。睡衣上面还有他的气息，熟悉的不能再熟悉，让我再陪你一会儿，直到这首歌结束，咱们各走各的路，直到这首歌结束。不知道断了几次才写到这个 verse 2，有东西堵在心里的感觉真的不太舒服。希望我那个开心就好，是吧？傻了吧唧的样子我都记得，你还生气吗？后悔认识我吗？听到这儿的时候你的喉咙发紧了吗？是默契吗？还是我太了解你了，咱们可能变得都不认识对方了，是吗？对，没错，我决定还是和你说再见，最后一次说再见，不管视频什么时候的。口袋制裁重进两次才能进电台啊、是吗？
像在啊。对呀，都会参加的。嗯，嘿嘿嘿嘿嘿。哦。学法语，法语感觉很绕哎，对，没有20公分的恨天高啦，最高也就是10公分，没有二十公分的恨天高很土，就是高跟鞋啊，一定要是直接上去的，就是有那种防水台的，就是15公分、20公分的高跟鞋真的很土。没有啊，我之前没有走过啊。再播3分钟哦，就半个小时了，我就关掉了。绷住。初次见面你好，生日公也很可爱。你好，谢谢哦。高跟鞋踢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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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什么时候能去看？没关系，总会有机会的，时间还多呢，我们慢慢来，总会有时间的。对，站久是会很累啦。啊，其实风扇就是去玩的，因为又不用自己家投票，就很放松啊。反而是，哎，对，我要睡觉困了。哇，两位家，太棒了！我要再听一遍。啊，不是，你变成了 ATM， 不是。如果你的温柔是我的手最需的感觉。Hello， 你好哟，欢迎加入小李娜的音乐会，367694556，欢迎加入 BJ Forte 李唐诺的音乐会哦。周一也不能说，周一下周开始就要上风扇的课了，没有时间休息的，忙死啦。367694556的几下，对，哈哈哈。好，还有30秒。就这样牵着你的手，哎，陪你到宇宙啊，靠在我肩膀 ，baby， 根本不用想以后，轻轻抚摸着你的头，再穿过你衣袖，我现在就要把你一切统统都占有。什么？今天加群的人有点多，是不是都爱上我了？通过我的生日公演，他们都爱上我了。会让我们的应援会越来越日益，然后什么茁壮成长。我微博你没有看到吗？我把应援会的二维码都有发上去哦。什么新入坑的新粉？才不是呢。小笨蛋，我是你的前男友，身高刚好179，
唱一首习惯你。我已经习惯你，甚至爱上你，我真的喜欢你，只想跟你在一起，我真的喜欢你 baby， 喜欢你 baby， 喜欢你 baby， 已经习惯你。我只会这些。还有就是还有那个啊什么，还有就是那个我不需要女友给、哦、我不需要女友给我不停提要求，我超级爱自由是我单身的理由， I got money， 单身贵族不是单身狗，你在朋友圈里秀你的马子有多丑，时间变得肥油油，头顶不会绿油油，那个我不会为了泡妞省吃俭用啃馒头，我的早餐午餐晚餐都是两斤烤牛肉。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其实我原本想唱首勾引勾的，但其实这首歌也很好听了，我希望有机会审批可以过的话，我很想唱这首歌。我不要，但是审批可能就过不了。奶气的 freestyle 还不是 freestyle 啦，哼，笨蛋。我想要飞得更高，看到整个宇宙，要用力的跑，为了我的以后。面对路口，你必须果断，看我跑在前面是为了我的伙伴。憋死我了。那个又翻过一座山，但他关了我的门，又开了另外一扇窗。其实我没用力，那些挥洒的汗水就是我的证据。我以为撑不下去，那些未知的可怕应该如何驾驭？我跑到磨平了鞋底，这条道路太拥挤。我以为我会为我骄傲，当我十年后想起，记住要笑着跑完。看半路放弃的都是脑残，然后那个是副歌，就往前走，你不用跟谁斗 ，just go and go， go and go， go and go， 哦，要往前走 ，you're ready for the show，just go and go， go and go， go and go， 哦，拍到肩上的灰尘，内心在起哄，从黑夜到清晨，我继续跑动，当年的白日梦正拌嘴了，当年的白日梦正在一步步的接近，磨练自己的脚步就像石头一样坚硬。耶、yeah, ！我穿过丛林和沙滩，加快步伐，赶在太阳下山。我和时间赛跑，要不然就要变老，哪有那么多时间思考？好难啊！我真的很喜欢这首歌。我有天赋当一个 rapper。哎，我又可以当相声演员，然后又可以当一个 rapper， 我觉得。我真是一切皆有可能。就往前走，你不用跟谁走 ，Just go and go， go and go， go and go， 哦，要往前走 ，You're ready for the show， Just go and go， go and go， go and go， 哦。可以打野。我想把你留在这里，啦啦啦啦啦啦，想把你留在这里，想把你留在这里。如果真的会有一条直的路，如果可以就带着少年时的酷，如果英雄真的不问出处，真心不怕辜负，誓言不怕没人值了目，如果时间追你真的可以跑得掉，如果失去跑掉了，如果失去不会让你脸上啊，当 rapper 好难啊，所以我很佩服他们那种，很佩服他们，因为这种东西比唱歌还要难，真的比唱歌要难。唱歌简单，唱一首什么呢？唱一首什么给你听呢？然后就关掉了。我们唱，我爱谁，跨不过，从来也不觉得错，自以为抓着痛就能往回忆里躲，面具相信着，每次说
唱也不是唱歌啦，就是说唱它，就是怎么说呢？它要求很，说唱很难，反正说唱也是唱歌，但就是很难。欢快的嘛，可是我想唱这一首。而你却靠近了，比我们视线就错远，你不懂我向前走。我给你找一首，你没有听过杨丞琳的《带我走》吗？这首歌很好听。每次我总一个人走，交叉路口，自己生活。这次你却说等我走，某个角落，就你和我。像土壤抓进花的迷惑，像天空缠绵雨的汹涌，在你的身后计算的每个步伐，每个场景都……我不能太大声，我怕吵到隔壁。哎，杨丞琳的《冷战》也很好听，我很喜欢杨丞琳的歌。其实杨丞琳是被外形所忽略，就是大家只能关注到的只是她的外形，其实杨丞琳挺有实力的。你把我当成石膏，再不跟我吵，是不是一种预告，假装都看不到，不再重要。看一下消息，等一下。噔噔噔噔噔噔噔，无言是一种毒药，更像一把刀，切开我们的拥抱。到底还剩多少需要思考？承诺随爱蒸发掉，不想再当配角，安静让我动摇，安静让我动摇，我想逃跑，刚跑掉了。我听到你冷战的心跳，两败俱伤的记号，闪躲不了。我知道莫名其妙求饶也不会是解药，不如弃权走掉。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啦啦哒哒哒哒哒，冷战到何时能平息？放我离去。花蝶飞，花蝶飞，与你同行这个歌，哎呀，我那天真的是本来可以唱的很好听的，唱吧录出来不好听，唱吧录出真的很难听。Right, I sing a song for you. I sing for Billy Billy with you. My songs will always be with you. Follow me, our dream will come true. I'll be here. 噔噔噔噔噔，一起经历的风雨和一起写下的回忆，总有人在前行，也总会有人离去。好啦，40分钟了，我真的要睡觉了，各位，我很困了。开了很久空调，开始变干燥了，把空调关掉。好啦，我关掉电台了，拜拜，晚安喽。367694566，啾啾啾，拜拜。